苗圃八福第7課，病得醫治，脫離疾病網羅，醫治湧流。第6天，箴言16章24節，良言如同蜂房，使心覺甘甜，使骨得醫治。箴言16章24節，良言如同蜂房，使心覺甘甜，使骨得醫治。親愛的主耶穌，感謝讚美你的說話滿有能力，我的生命要活出神創造的美善。求你幫助我，常常說出溫柔和建立別人的話，使人的心覺甘甜，生命得醫治和祝福。奉主耶穌基督的名宣告，我的口要常常說祝福和建立別人的話，凡從我口所出的，必帶着安慰、造就、勸勉。神的愛和性情在我裡面，使我心靈美麗，骨骼強壯，身體健康。阿們。